今天天气好好哦。Hello， 大家好，我是以令营养师。那今天这一期呢，非常的特别，我想要带大家一起来尝试一下埃塞俄比亚餐厅。哇，大家可以看到这家餐厅，它室内的装潢非常有独特的一个民俗风情。那现在呢是中午的12点，那这家餐厅它其实也是中午12点才刚开门，所以看到这个餐厅里面现在没有太多的人，所以说我今天就来包场啦。它整个墙面是深红色的，墙上有非常多的绘画和照片。那我今天非常期待来尝试一下埃塞俄比亚餐厅。那埃塞俄比亚呢，它其实是位于非洲东北部内陆的一个国家，它相邻于苏丹、索马里、肯尼亚等国家。其实我非常期待的一款食物叫做英吉拉。那我之前有个同事呢，他就是埃塞俄比亚人，他就有跟我提起过injera， 真的很好吃，是他们的主食之一，所以说我今天就很想要来尝试一下。那温哥华其实是一个非常多元化的地方，包括我客户里面也有非常多的，比如说像是印度的、巴基斯坦的、墨西哥的等等。那对于我来说，要去学习各种不同国家的饮食文化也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说我今天非常期待来尝试一下这家非洲的餐厅埃塞俄比亚。好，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菜单。那前面是有各种不同的单点。我好想来尝试一下这个英吉拉拼盘。哇哦！这个真的好棒呀，我真的是好喜欢它有在一个饼上面搭配了各种各样的食材。这个应该就是 Darawat， 就是炖鸡肉。这个炖鸡肉其实是埃塞俄比亚非常有名的一道菜。这个是 Alicha Wat， 它是 beef stew， 它是牛肉。那这个是 Yabek Wat， 它是羊肉。那它其实是埃塞俄比亚非常有名的一道菜。哇，这个餐厅真的是给我送了满满一小篮的 injera， 我点的是1人份，我感觉这点东西应该够2个人吃，或者是3个人，这么多饼。我觉得这个 Ethiopia 他们食物的整体搭配还是非常健康的，它上面有3个不同的肉，上面有鸡肉、有牛肉和羊肉，上面有2种不同的豆。那上面黄色的呢，它是 yellow split pea，然后它是混有一些各种不同的香料，比如说像是 turmeric 姜黄，其实我们在之前的视频里面有聊过很多次姜黄的一个健康益处。下面这个豆呢，它是 red lentil， 在埃塞俄比亚他们有一个非常特殊的香料叫做 Burberry， 这个香料呢会给食物带有一些红色。Burberry 是埃塞俄比亚非常有名的一个香料之一，它在他们的烹饪当中呢也使用的非常多，它里面有各种不同香料混合而成的，它里面有辣椒、姜黄、小豆蔻、丁香、多香果、姜、肉桂等等。这个 Burberry 香料在他们的烹饪里面是非常常见的，比如说前面有说到的 Darawat， 还有各种的蔬菜、扁豆类，他们传统菜肴里面其实都经常用到这个香料。我非常期待来尝试一下这个 injera 英吉拉薄饼。英吉拉薄饼它其实是由一种谷物叫做台夫 tuff， 这种谷物台夫它在埃塞俄比亚它的种植达到了全世界的90%多。埃塞俄比亚人呢，把台夫这种种子去磨成粉，然后加上水做成糊状之后发酵几天，用勺子盛在平底锅上，然后发酵的这个台夫糊呢，它就会去慢慢的形成气泡，做成饼之后呢，它就会变成一个非常多气孔的一个薄饼。
So good. 哇，它的口味是带有一些酸酸的，因为它是发酵过的一个结果。然后质地上呢，我感觉它是松松的、软软的，像海绵一般的一个质地，所以说我觉得非常有意思。This one is beef. This one beef? This one's beef. Yes, this one lamb. Lamb. Yeah. Yeah. This one's a bit spicy. Spicy, yeah. Yeah. How do you eat? So you just eat by itself, or you wrap into this? Cut small Cut. size. Cut into small Yeah, sizes. yes. Oh, like I show you. yes, that would be great. Yeah. Okay. 我们来看一下正确的吃法。Okay, so it's supposed to wrap like this. Yeah. I really need to wash my hands before I eat. It's really good. Mason jar. 我来这边真的有点不适应，一点餐具都没有，没有叉子，没有勺子，那更不可能有筷子了。吃的时候是需要先撕一小块，用手托着，然后呢去加一些自己想要的配料，把它卷一下去吃。那英吉拉饼呢，它通常要去搭配着各种不同的一个酱料，还有包括像是他们非常有特色的，比如说叫做 WOT， 鸡肉啊、牛肉啊，还有包括一些蔬菜啊等等，去搭配着来一起吃。好啦，我吃完走出来，我想要继续往前走，然后继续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前面对埃塞俄比亚食物的一些看法。总体来说，我觉得埃塞俄比亚他们食物的整个搭配还是蛮健康的，因为大家可以看到前面我的点的那个拼盘里面，其实有各种各样的炖肉嘛，它有鸡肉、羊肉、牛肉，并且它还搭配了非常多的一些豆类，比如说有 lentil 啊，还有包括2种蔬菜的一个搭配。那我们继续说回前面的英吉拉饼，那英吉拉饼其实是非常有名的埃塞俄比亚的一个食物之一。那我在这边给大家看一下什么是 tough。其实 tough 它是一个非常有营养价值的食物，比如说一杯煮熟的 tough 里面它有约255卡路里，它里面非常高蛋白质。那一杯的这个台麸里面有10克的蛋白质，相比于白米饭而言，台麸它里面含有更高的蛋白质。台麸也是一个属于高纤维的食物，它里面有7克的纤维，因为普通的成年女性可能需要是在25克左右的纤维量，那成年的男性需要是38克左右的纤维。这个台麸里面还有包括有非常多的微量营养素，比如说它里面还有123毫克的钙，还有5毫克的铁，还有包括像是126毫克的镁。126毫克的镁它是什么概念呢？它相当于我们每日所需的32%。它里面还含有 thiamine， 就是维生素 B1， 大概是在0.46毫克，也就是相当于我们每日所需的31%。那台麸这个属于一个谷物的一个来源，它是属于一个比较低升糖指数的一个食物，是对我们的血糖管理呀、体重管理呀，或者包括是肠胃道健康，它都是可以成为一个健康的一个食物搭配之一。希望今天大家觉得这个埃塞俄比亚的餐厅非常有意思。好了，那我们下一期再见，拜拜。这个怎么那么有意思？在树上，他们是造了一个房子吗？家人家好有创意啊！来，我们去看一下。这还真的是造了一个房子，他们在里面。哦，这是想要把这个树给坚固住吗？但是好可爱这个想法。